四句问。白居易四问为宽禅师。一问：既曰禅师，何故说法？师曰：无上菩提，披于身为律，说于口为法，行于心为禅，应用有三，其实一也。如江湖河汉，在处立名，名虽不一，水性无二。律即是法，法不离禅，云何与中妄起分别？二问：既无分别，何以修心？师曰：心本无损伤，云何要修理？无论垢于净，一切勿起念。三问：垢既不可念，净无念可乎？师曰：如人眼睛上一物不可著，金屑虽珍宝，在眼亦为病。四问：无修无念，亦何宜于凡夫耶？师曰：凡夫无明，二圣执着，离此二病，是名真修。真修者，不得勤，不得妄。勤即尽执着，妄即落无明。其心要云耳。